最近碰到个麻烦事啊，朋友们帮老邢出出主意。孩子马上要上高中了，我们也要去陪读了。今天老邢啊去找这个房子，把它租下来。朋友们也帮老邢长长眼，给出出主意。小隋、小袁，你们帮我看好门哈，门丢了找你俩算账。你说去年考清华北大的就是在这边走的，你要不要从这沾点这个书生气？我是被缺的，不是那个月的，是缺的就是被缺。俺认来了，俺怎么着呢？咱那是签本对签拍的，你说都读的差不多了是吧？这是陪读专用的基地吗？应该是。这门口都给焊好了晾衣架。这个是1年8000。8000，交3年的话7500。你看看，这是个水池子，一个做饭的地方。在里边装煤，你知道吗？这个肯定是有点闷。它不像那边凉，不是那边凉堂。哎，对。这换个地方看看。这儿还有个2层，但是我自己没相中了。你看它上面是铁皮的棚哈，如果下雨的话，它肯定会噼里啪啦的响。然后刚才那个楼梯我试了一下，上来声音也很大，估计是很吵。它这2层应该是加盖的，应该是那种空气砖的，隔音肯定不是很好。你们觉得呢，朋友们？这个是一中，中间隔一路口，这是我们下一个要看的小区。这个是个高层，离学校的话有100米。先去中介拿钥匙。2室多少钱2室11000。3室的15000、16000。这是2室的还是2室的2室。我这差不多有点窗户。也还行。这里边还有个书桌，这小孩住的。这个是厨房，2室1厅啊。这西边这个我不得想有，西边这个西式也会厉害啊。不一定是不是入住，它就像1年的户型。哦。这是 A 接的这个楼这是 A4。我觉得到时候一开学的话，这电梯肯定很挤哈，每下一层都得等，而且不一定能坐上。这个我感觉好像它的这个平数要大一些呀。这个洗手间也比较亮堂，厨房里边这些燃气什么的也收拾的比较干净。这边是个小水池，这个小阳台是不错的啊，看风景。哇，挺好的。这就是2室对的劲哈。这2室对劲。这也比较好。对呀，这个在哪个很舒服？就是价格贵一了。是这个房租是价格，它是要3年1把纸，3万9。3年1把纸3万9。1年1万3。1年1万3。对，必须1把纸。下去看看，考虑考虑去吧咱。行啊。这个小区的是不是住了基本上陪读的能占很多呀？那边北京1个月3几万住宿。你看看吧，你查的。我觉得1把纸也罢，那什么，其实你都是一样。哎，都是一样。对，没有本质的区别。是。今天一共看了3种户型，朋友们觉得哪个性价比最高？给老邢在评论区留一下言，谢谢大家。